有了，有了。高龄刘诗诗肚子大到遮不住，结婚三年终于怀了吴奇隆的亲生骨肉，准爸爸紧张到神经兮兮。有了，有了。高龄刘诗诗肚子大到遮不住，结婚三年终于怀了吴奇隆的亲生骨肉，准爸爸紧张到神经兮兮。刘诗诗和吴奇隆是娱乐圈里很低调但是却很幸福的一对夫妻，就连闺蜜杨幂这样的高情商女人都常被传出被离婚消息，而刘诗诗和吴奇隆的消息却都是撒狗粮的，也是被秀一脸。只可惜结婚三年，刘诗诗都要30岁了，肚子还是没有动静，连粉丝都替她着急。刘诗诗和吴奇隆虽然在2016年3月20日才补办的婚礼，但两人早在2015年1月20日就秘密领证了，到现在刚好三年。两人自从结婚以来一直备受粉丝和媒体们的关注，婚后的刘诗诗也是屡次被传怀孕，但是还是一一被刘诗诗本人否认了。这就让粉丝更加期待看到刘诗诗早日怀孕，早日见到女神的宝宝出生。上次在某活动现场，刘诗诗体态臃肿，身着宽大衣服，身体便有了怀孕的迹象，有记者追问是否怀孕，或者有目有备孕想消息。但刘诗诗拒绝回答相关问题。当网友表示，刘诗诗特意穿了宽松外衣，可能是在遮挡什么。最近吴奇隆被拍到去探班了好几次刘诗诗，有粉丝注意到这一个月来吴奇隆几乎天天和刘诗诗腻在一起，相比以前探班的频率高出了不少，说没有特殊情况谁也不会相信，使得粉丝不得不猜测刘诗诗是不是真的怀孕了。吴奇隆携带着刘诗诗出席某活动现场，也是吴奇隆当天全程都在紧张护妻，一路上都牵着爱妻的手搀扶，生怕会发生什么变故。细心的网友发现刘诗诗被吴奇隆牵着的时候行动放得很慢，而且刘诗诗的手一直时不时地抚摸住自己的肚子，难道这是怀孕的征兆？有记者偷拍了刘诗诗的肚子正面，刘诗诗这肚子真是圆鼓鼓的，肚子大都藏不住了，不少网友欣慰地表示终于怀上了。吴奇隆也终于松口，表示太太刘诗诗已经怀孕数月，消息得到证实，双方的粉丝都激动死了。这对于吴奇隆和刘诗诗来说也是一件大喜事，因为1970年出生的吴奇隆今年已经47岁了，而且刘诗诗也是30岁，再拖几年就更难怀了。吴奇隆与刘诗诗两人相差17岁，年龄上有很大的差距，不过两个人是真心相爱的话，年龄不是问题，毕竟从两个人的日常就能看出两人过得非常幸福。粉丝也说，若曦嫁给了四爷，诗诗嫁给了爱情。就像涂磊曾经说过，不要轻易的尝试忘年恋，不是所有的爱情都能跨越时间。确实，
如果没有做好被世人唾弃的准备，忘年之交必然失败。但吴启隆与刘诗诗却一直恩爱，也是让人羡慕。吴启隆与刘诗诗两人相差17岁，同样幸福。爱情本来就没有年龄的限制，只要在一起的时候是开心的，彼此就是对的人。情感专家涂磊在《爱情保卫战》里说过的见解都能得到大家的认可。最近涂磊带着新综艺《现在就告白》重回舞台，也是受到了大众的欢迎。当然，现在的社会对一些恋爱观难于接受，在感情面前也会有问题。现在就告白就是针对这一系列的问题开展出来的。感兴趣的网友可以关注腾讯视频每周三晚八点的《现在就告白》，说不定可以获得意想不到的美妙答案呢。看活动照，刘诗诗已经开始有显怀的症状了，真希望刘诗诗能早日生死，不光是因为两人的年龄，也因为两人的幸福。因为小编身边有很多因为没有怀孕遭到嫌弃的女子。不过无论刘诗诗是不是真的怀孕，小编都希望他们两人可以一直幸福下去。